大兄姐，大家祝你平安。平安。真欢喜，咱个这回组织伫主的圣殿，咱只是甲咱边仔的兄弟姊妹，咱来个互相请安问好，讲今日真欢喜看到你。上帝甲咱同在。 感谢上帝，今仔日是一个充满感恩欢喜的日子。咱有第一堂、第二堂有30位的兄弟姊妹要来伫遮见证上帝听伫因心的生命当中。上帝奇妙的恩典，因要成做基督。 救主耶稣的门徒，互因借着洗礼进入耶稣基督，成做上帝的儿女。伫主的内面，因有新的生命，因要一生来跟对主，来荣耀主。诗篇95篇讲：来啊，咱着往耶和华唱新的歌。 就用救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到伊的面前感谢伊，咱就用诗歌向伊唱出欢喜的声。主的恩典何等的大，何等的大！这个时阵，咱用这条诗歌，才做咱今日的开始，用感恩的心。 认真心的心，合乎伫你面前，开我心目，互我看见，应感恩的心，领受生命活水，甲你原来的温柔欠你，认真心。 行好伫你面前，开我心目，互我看见，应感恩的心，领受生命活水，甲你以来的温柔欠你，何等恩典，你看顾我。 恩典，你保护为我人；何等恩典，你用尊贵荣耀对我冠冕，我的嘴要充满了。何等恩典，你看顾我；何等恩典，你保护。 我的嘴要充满了，认真心的心，放乎伫你面前。主啊，求你只是开我的心目，我对你领受大大的祝福甲应感恩的心，领受生命活水，甲对你来的温柔减卑，何等恩典，你看顾我，何等恩典，你保护为我人，何等恩典，你
咱做伙为着几项事来献上咱的祈祷。这时阵，咱来思想家己，咱甲上帝，即摆是心款的关系，是伫顺境当中，你甲上帝有甚物关系？伫逆境当中，你有甚物关系？咱将咱的关系甲上帝讲，主啊，我们甲你建立一个好的关系。咱来求圣神也来光照咱，互咱会承认家己的罪，互咱的罪来离开咱的身躯。求主来洁净咱所犯的罪，互咱成做一个圣洁的人。咱为了这项人事来献上祈祷。哈利路亚！亲爱的主耶稣，阮感谢你赐予阮有活命。主，阮知你是伫世间上独一无二，是圣神，是大的人君，圣神的保惠师。当阮有时，阮无将阮的心怀意念定睛伫你的面前。主啊，阮即时，阮愿意透过阮的祈祷来上帝你。主啊，我要甲你建立一个美好的关系。求你来修正阮的心思意念，互阮伫今仔日的祈祷当中、敬拜祷当中，重新甲主你建立美好的关系。主啊，当阮求你光照阮，互阮会当透过祈祷，用真实的心，求上帝你来洁净阮所犯的罪。伫主你的面前，阮承认阮家己的过失。祈求上帝你来饶赦阮，主啊，阮需要你，圣神求你即时来充满阮，互阮的信心拿坚定。主耶稣求你来引带阮，伫阮每一个人的脚步，拢有主你来相同行，直到主你的日子过来。这时阵，咱也为着咱教会宣教的事工来献上祈祷，求上帝互咱今仔日遮侪人要来伫主的面前承认伊是伊一生的救主，所以咱伫咱的宣教福音当中，上帝有真好的计划加美好伫咱的福音事工顶面。咱为着咱教会宣教的事工来献上祈祷，咱也为着咱教会要迎接54年来到上帝面前，咱献上咱的祈祷。咱为着这项老师献上祈祷来。主啊，说阮迎接54年来到，阮愿意承接你的大使命。主啊，阮要来扩传阮的福音。主，你将你的听要传到每一个角落、每一个城市。主啊，阮恳求你加倍祝福阮，赐予阮有属天各项的恩赐，互阮会当真做传福音的器皿，有智慧。有气力，有耐心，求主你来开启阮的口才，会当互阮清楚来表达福音的真理。伫阮的生活当中，我们有好的见证来感动人，来引带兄弟姊妹回转来归向上帝。主啊，阮感谢你过去伫阮教会中奇妙的作为，你使阮土用教会。会当伫遮彼此组织来伫遮敬拜。主啊，阮迎接54年是值得阮纪念的时刻。求主你继续祝福阮福强教会，互阮伫你的恩典当中继续来长大。主啊，求你加倍祝福伫阮的牧者、阮的服侍同工，赐予阮有智慧甲能力，引带阮教会行伫你的旨意顶面。求你互阮的教会。成做一个充满听合一的教会。主啊，愿你的恩典荣耀继续伫阮的教会当中来彰显。这时阵，咱也为着咱教会每一个人的心灵健康来献上祈祷。祝阮变有一个好的心思意念来遮敬拜上帝。咱求上帝，互咱有一个好健康的心灵，加健康的身体。咱为着咱兄弟姊妹，你也是知影伊有身体的欠缺，咱着用体名为伊来祈祷，
咱为着咱教会每一个人的心心灵健康来祈祷。亲爱的爸，阮感谢你，主啊，阮伫教会中，每一个兄弟姊妹献上祈祷。主啊，你予阮伫基督内面会当彼此扶持，伫主你的内面，我阮有啥听？主啊，阮要经历你的听甲恩典，求主你来保守阮有一个健康的身体，主就开力，予阮有对你来充满活力，来服侍上帝。主啊，伫阮的日常生活中见证你的大能。主啊，求你来保守阮有的心灵有平安，面对生活甲压力的挑战的时。主啊，求你，予阮的内心充满有对你遐来的平安甲喜乐。主啊，阮无要互忧虑甲惊吓来搅扰。主啊，阮每一日拢要来亲近你，我要透过祈祷、读经来搁较认捌上帝。主啊，阮知你是全能的医治者，阮愿意伫你全能来得到一个勇壮的身体。主啊，求你，予阮的兄弟姊妹身体有病痛的，求上帝你亲自来医治。何等恩典，你看顾我，何等恩典，你保卫为我人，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对我冠冕，我的嘴充满了。何等恩典，你看顾我，何等恩典，你保卫为我人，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对我冠冕，我的嘴要充满了。这条咱也为着咱今仔日的聚会来献上祈祷，咱也求上帝甲夏牧师同在，互伊今仔日讲道成做咱生命中大大的帮助。咱为着咱今仔日的聚会，求上帝会当来拍开咱的心门，领受对圣神来活水。咱为着咱今仔日的聚会，甲咱牧师的讲道来献上祈祷。亲爱的上帝，我只是感谢你的恩典甲慈爱，你互牧师伫阮的生命当中，成做阮一个属灵的领袖甲导师。主啊，求你来祝福夏牧师伊今仔所要讲的信息，赐予伊有智慧甲话语。主啊，求你来引带阮行伫你的道路顶面。主啊，求你保守伊有一个勇壮的心灵，互伊有对你遐来坚定的信心来宣讲上帝的福音。求上帝你甲夏牧师同在。天父上帝，感谢你来带领阮来到你的圣殿。主啊，阮今日要分别为做圣，专心伫遮来敬拜上帝。感谢你的恩典，恳求你差派圣神的保惠师，充满伫阮今日的礼拜当中。圣灵的活水要大大伫阮的当中。求上帝你来，互阮的生命得到更新，得到力量。伫你面前献上阮的感谢甲乐乐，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邀请兄弟姊妹，咱做伙来起立来唱。恩典，你看顾我，何等恩典，你保卫为我人，何等恩典，你尊贵荣耀对我冠冕，我的嘴要充满了。主啊，何等恩典，何等恩典，你看顾我，何等恩典。
乃至充满娱乐的日子，只要咱打开咱的心门，主的恩典、福气要大大赏赐咱。 只要咱相信，耶稣要甲咱同在；只要咱相信，主要要耶稣时时甲咱同在。
大水泛滥的时阵，耶稣掌管；对敌攻击的时阵，耶稣掌管。无看环境，只要专心来相信，耶稣掌管，伊万事来掌管。大水泛滥的时阵，耶稣掌管；对敌攻击的时阵，耶稣掌管。无看环境，只要专心来相信，耶稣掌管，伊万事拢掌管。哈利路亚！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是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伊掌管伫每一天，耶稣伊掌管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天鹅了加感谢，也是每一天来唱哈利。耶稣伊掌管，大水泛滥的时阵，耶稣掌管；对敌攻击的时阵，耶稣掌管。无看环境，只要专心来相信，耶稣掌管，伊万事来掌管。掌管，无看环境，只要专心来相信，耶稣掌管，伊万事拢掌管。哈利路亚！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天鹅了加感谢，也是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伫每一天，耶稣伊掌管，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天鹅了加感谢，也是每一天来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伊掌管伫每一天，耶稣伊掌管。耶稣伊掌管，伊掌管伫每一天，耶稣伊掌管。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条咱做伙来吟圣诗，圣诗581首，救主耶稣万福本源。来何乐？
心，对你以后藏我心中，对心对我主受改变，你归心的黑暗交界，你生命的行踪，阮求带出因我的命，加出应亮的形象。哈利路亚！感谢俄罗阮的主，阮的上帝，感谢你，互阮伫即个抬杠节，阮才会受福分的儿女，搁一遍组织伫你的圣殿，用欢喜感恩的心，也用期待甲听候的心来到你面前。主啊，感谢你，互阮今仔日三甲围内要来坐主的道，阮也要为着30位的兄弟姊妹的细囝来洗礼，归入主你的圣国，归你上帝你的大家庭。主啊，这是阮感恩的时刻，也是赞美的时刻，也搁较是领受恩典的时刻。愿上帝的灵甲阮同在，互阮的敬拜对头到尾，上帝恩甲阮伫地，互阮领受即款的疼甲恩典。伫主你的面前，阮活出耶稣基督的款式，也会当荣耀主你的名，为主来传播天国的福音。感谢你，阮即个福分作为组织，阮恳求你亲自引带带领每一个兄弟姊妹，大家人开启阮的心，互阮用较无的心到你面前。阮要学习主耶稣教示阮的祈祷文，阮来同心祈祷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城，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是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去试，就叫阮脱离迄个歹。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代代无尽。阿门。大家请坐。这时，请拍开启应文第22篇。启应文第22篇。显着我来启，大家来用。来啊，咱来唱歌学乐上主。来称赞拯救咱的保护者。咱着用感谢来到伊的面前。就对伊唱欢喜的歌，因为上主是伟大的上帝，是赢过一切生命的大君王。伊统辖地极深的所在，极悬的山峰嘛伫伊手内。伊创造海洋，大海属伊。伊嘛亲手创造陆地。来啊，咱来鞠躬敬拜伊。因为伊是咱的上帝，请咱同心压头来祈祷。亲爱的爸爸，阮的上帝，你是万军的耶和华，创造万物的主宰。阮是你的民，是你草场的羊。阮用称谢进入你的门，用学乐进入你的院，因为你本为善，你的慈爱存到永远，你的信实到万代。主啊，阮即时要为着阮国家的前途，为着阮国家的领导者，求主你亲自来引带，赏赐智慧，互阮的领导者会当引带阮的国家，影响一个更较公平的未来。现在政治有真侪纷争，有真侪不公义的代志，尤其是阮看到有伫政府的官员内底有一寡不公义的代志来霸凌、来欺负咱的政府官员。求主你杜绝这无公义的代志，赏赐公义伫阮的政府官员内面，互因会当用正直的心来领导阮的政府。也求主你高抹阮富强教会的牧者、夏牧师、谢牧师，也阁有詹牧师。求主你
高抹伫因的身上，手持智慧，互因伫领导阮教会的过程当中，互阮会当专心一致全教会会当同心。求主你也亲自来带领阮的中级团队，互中中团队会当合心一意大家会当谦卑顺服伫你的面前来服务众兄弟姊妹，也求主你亲自来赐落福气伫阮的福强教会每一位兄弟姊妹的身上，互阮伫新的年度伫旧的年度年终的时阵，会当有满满的福分，伫即个年终来数算你的恩典，也求主你看顾阮伫即个圣诞节期有备的过程当中，会当一直来顺利。尤其阮有真侪推展福音的事工，要引带侪侪未信者来认捌你。这个无道友要成做阮新的精兵，求主你亲自引带阮，互阮会当甲这个福音，甲你所想事的听传互因，互因来感受，互因来领受，互因因为安尼愿意进入你的门，进入你的院。来敬拜阿罗你，也求主你看顾保守，伫即个寒冷、寒流来袭的天气当中，真侪兄弟姊妹无法度来到阮的当中，也求主你来看顾阮兄弟姊妹当中有一寡人有心血管的问题，求主你也保守因，互因会当伫即个寒冷的天气当中安稳来度过。阮将这个代志摆咧伫你的面前。求主你圣神甲阮同在，加添阮的信心，坚固阮所参与的圣工，互阮所做会当利益众人，然后归荣光伫你。阮安尼祈祷感谢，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享受上帝的话，圣经今日的圣经节记载伫2位，第一位是耶利米书33章14、19、16节，第二位记载伫罗马书第8章14、19、17节。上主讲：时日得要到，我对以色列人甲犹太人应允的祝福。拢要实现。伫迄个时日，我要互大笔的细下发一支公义的旗，伊要伫即个土地实行公平甲正义，因为伊的执政，犹大要得到讨棒。耶路撒冷会当安居乐业，人会甲伊叫做上主是阮的公义。第二位的圣经。互上帝的神引出的人，拢是上帝的囝儿，因为恁对上帝领受的圣神，毋是要互恁搁倒转去做奴隶，又生活伫惊吓当中。恁领受的圣神是要互恁成做上帝的囝儿。靠即位圣神，咱通大声讲：阿爸爸啊！圣神本身甲咱的神。做伙做证，讲咱是上帝的囝儿。既然咱是囝儿，就是继承人，是上帝的继承人，甲基督平平做继承人。既然咱甲基督同受苦，是要互咱嘛甲伊同受荣光。下面要请圣歌队来献诗，因所要献的诗歌。是祈求以马内利，献诗煞，请夏牧师来正道。伊要正道的题目是“孝子降生，永生佳人”。
咱用普话声来学老主，回应主的听。多谢圣乐队带咱来吟这个诗歌。今日看到圣乐队员拢真招文，是后礼拜就是咱的圣诞的赞美礼拜，由圣乐队甲咱主日佬阁有乐团要伫遐来成做一个主体，来带咱来敬拜上帝。所以咱备办心要来迎接主的降生。而且伫今仔日咱真欢喜，大圣主日是咱伫抬杠节第3主日第3主日咱举行洗礼式阁圣餐。感谢主，互咱有份做伙伫遮来领受即个救恩的记号，就是圣餐，也欢迎咱有30位大大细细伫遮2场礼拜中间要接受洗礼，诚侪咱富强教会共一家人领受上帝的祝福。咱来甲隔壁请安，就讲大港节快乐，好无？来甲大家请安。咱大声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感谢你赏赐阮这个福气，3甲5分组织伫遮，亲像早时先知在参与对以色列甲犹太人应允的祝福要实现。这祝福毋只干那是以色列甲犹太人，是所有的人类，因为主耶稣的降生，要领受这款天顶所赏赐的救恩。凡归向主的人，阮就要领受这个福气。阮今仔日也要用圣餐来证明阮甲这个救恩有份。愿主你通过你的话，请做阮的快乐甲帮助。感谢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今仔日伫这个圣餐以前，咱用2段圣经节彼此来学习甲勉励。头一段是耶利米书33章14节到16节。这段经文呢，伊是咧讲一个预言。这个预言咧讲，上主家己讲的讲时日要到。他这个时日就是真有学问啦时甲日到底什么时阵唔知，总是呢，主对以色列甲犹太人应允讲是祝福要实现。实现什么呢？伊讲伫遐的时日，我要互大笔的世系发一支公义的旗啦。意思是要对大笔的这个世代传统有一个公义的旗。伊嘛无证明讲公义的旗是什么。总是这个预言有时毋是讲安尼足仔细的就对啦安尼巨细靡遗一字，毋是，是一个条头。伊讲这个公义的旗要伫这个土地施行公平甲正义。讲接种要互犹大得救，耶路撒冷会安居乐业，人会甲伊叫做上主是阮的公义。咱知影耶利米的时代是以色列这个国家亡国的时代，嘛是一个受苦的时代。所以对伫这款迎接这个拯救，迎接公义的旗，迎接这个耶路撒冷会当安居乐业，对伫迄个时代的人是足切身的就对啦迄个足切身，因为迄就是因的命运嘛。也毋过这个预言有一个更较大的祝福，毋只个人是耶利米这款宣告对以色列人的意义，是因为后来才发现讲，这个公义的旗是抬杠节的记号，是耶稣基督弥赛亚降落施恩的故事。他这个连结当然是后壁咱领受到这款的救恩，咱才把迄个代志找明白就对啦毋只个单纯讲这个以色列国因灭亡，要搁重新得救安尼那定，是真正是一个心灵的得救，是一个心灵王国，咱属灵的国，耶稣基督要掌权。这段经文就是咧分享着讲，今仔日咱有30位的兄弟受洗归入教会。他原来因可能甲教会有长甲短的关系，毋知。但是现在今仔日要入来伫教会中间，因的身份是大改变的。这段经文甲咱讲了非常的清楚。我等下要直接用这个大纲来甲咱学习安尼时间较节省啦。耶利米书33章的所在记载讲时候要到，时候人的时候、你的时候、我的时候无一定但是
先知的预言是一个安尼一直要实现的。啊，讲迄个诺言，上帝诺言未安尼凊彩拍折，啊，凊彩怎取消去？啊，这是这段以亚利比书，咱对遮有读过啊吼。咱有几段的提醒。先知亚利比宣告讲，上主对以色列甲犹太人因的应允是祝福要实现，是祝福的，毋是咒诅，毋是刑罚的，是要祝福。啊，所以咱基督徒咧领受这个抬杠者，也同款这个意味啦。这祝福要临到我，而且是要实现的。过来是圣经记载讲，伫迄时上主要为大必兴起正义的基。啊，伊要伫即片土地以公平正义来统治啊，即个国。过来是应允的实现。伊讲第一就是即个基啦，统治的下面，犹大的人民要安居乐业，耶路撒冷的人要享受太平。啊，即个城要称作上主咱的正义，意思是伫咱即个大必的基的掌管的下面，国家要恢复太平、繁荣。平安，啊，无搁再受苦，无搁再受掠。啊，即款的应允呢，伫即个抬杠者，诚做一个真水的属灵的结连吼。因为对伫亚利米的即款的预言吼，犹太人一直咧期待呢，期待讲啊，即个基出来未？伫耶稣的时代，犹太人嘛是讲啊，出世伫大必。一家啊，迄个人是伫倒位安尼咧操作，啊，所以当时希律王咧主动嘛，主动讲哇，啊，即个王若降生吼，啊，我的王位就无保啊呢，啊，所以伫遐一直咧搅扰，一直咧屠杀吼，啊，到后来，当耶稣咧宣告上帝国讲，但迄个恁所应允的，啊，恁所领受的应允，啊，恁所听的预言，啊。是我要来实现，人嘛较拒绝。所以咱知耶稣伫伊传福音的过程，啊，犹太人拢甲伊拒绝。只个伊学生啊，甲少的人，甚至后来就是行各他的道路，就是受死受苦。啊，所以迄个期待啊，甲应允的差距吼是遐尼大。所以人的软弱，人的有限，实在是伫即件事会当看见。所以人类历史中上重要的听候是甚物呢？就是要听候弥赛亚来临啦，要来救赎世间人。犹太人因咧仰望，啊，当时东方的博士，伊要找这个启明星呢，啊，来最远的路来要调去，但是当地的人无在意，迄也真讽刺啦吼。东方的博士，安尼对远的路啊，骑骆驼，啊，搁摕黄金啊，才会物料，才会保密，啊，要来奉献。啊，不过在地人讲啊，不在意。啊，人常常伫家己的范围内底，煞有一种的盲点，啊，无法度人接受。啊，所以人类历史中，在听候弥赛亚的降临是一个足大上大的期待吼。因为犹太人咱主要讲过，伊伫听候弥赛亚来临，犹太国要得到拯救，啊，甲愿望。耶稣当时带这学生，以及当时追随伊的人，因嘛是拢有一个期待，讲哦。先知以赛亚、先知亚利米咧期待，啊，伫应允的，是毋是对这位啊？你敢会当带阮吼？啊，来诚侪吼犹太的复国的一个英雄人物，像中国历代遐的君王安尼。啊，毋过伊的期待，啊，甲因的认定无共款。对于基督徒来讲，到今仔日咱知，弥赛亚已经来啊。但伊来毋是一个实质的有国土的王国，伊是一个整个人生命、心灵的王国，伊要掌管。迄是对军队永恒的生命的掌管，但是人往往较实际，也是讲较现实，是要看会到的王国。啊，这是迄款的差距。可能感觉伊的差别遐尼大，啊，咱基督徒知影，先啊，咱基督徒咧庆祝耶稣降生，但是伫现在犹太人的队，若毋是基督徒，因无咧庆祝，因毋知影，伊无感觉耶稣就是救世主，啊，差距遐尼大，
啊，咱要来印证讲，咱所期待的是对，啊，你犹太人啊，你无去认捌着、接纳着这位救世主咧。对基督徒来讲，弥撒已经来临，因为上帝已经准备好，要听候施恩给咱，就是救主耶稣基督的降生。以赛亚30章第18节安尼记载：上主要咧听候要施恩给锡安，伊一定要起来领命令。上主是公义的上帝，所有听候伊的人真有福气。啊，这段是用台语式的吼，啊，咱这个大纲内底是中文的，但是意思是同款。咱拢有一个误解啦，是咱咧听候，咱听候看会当得到拯救无？咱听候看会当紧紧有这个领受这款的福气无？但是以赛亚讲，毋是你咧听候，是上帝咧听候。听候遐个欢喜归向伊的人，听候遐个认捌救恩耶路撒冷的百姓，知影这位救世主已经来临。这位降生伫伯利恒的这位救主已经来啊！啊，伊要甲这个恩典、这个福气、这个礼物赏赐，但是犹古伫当时在地人毋知影，所以毋知伊圣经记载讲，上主犹在听候啦，在听候要施恩互锡安、互耶路撒冷，一定要起来领命令。上主是公义的上帝，所有听候伊的人有福气。所以上帝咧听候，包括遐个听候上帝，两个互相对应，吼，互相对应。啊，这段是要互咱今仔日有30位的兄弟加入咱的教会，互咱知影讲，咱要加入教会这款的听事，伊的源头是对耶稣基督的救恩来。耶稣要将这个恩典赏赐给锡安，要赏赐给你。啊，你到底经过这个洗礼，加入的教会，有甚物款的改变无？有甚物款重大的意义无？是咱第2段所要分享的。这个洗礼的圣典，今仔日咱要欢迎啊，咱的新的加来的人加入吼。啊，咱第1场礼拜吼，参加的洗礼较少位啊，但是袂歹嘛，就3位就对啦吼。啊，3位吼，啊第2场较济。不过这3位，你今仔日参加这个洗礼，这礼式可能短短啊，但是请会记这个新的家人的意思是甚物吼？咱今日要举行洗礼式，啊，因为这个洗礼的圣典是奉主的名，咱是奉主的名，毋是一个简单一个动作，是圣神的洗。吼，这个真重要，这个是一个重要的一句哦。恁是受圣神的洗，然后你的身份会伫主的面前要受接纳，成做上帝的儿女。意思是，你我大家原来的身份，吼，我是咧工作，我是一个老爸，是一个阿公，我是一个查某囝，这身份原来就伫咧。但是今仔日通过奉主的名，奉受圣神的洗的时阵，恁的身份就改变，因为恁是成做上帝的儿女啊。原来毋是哦，原来是上帝创造的一个人呐，但是你是真正成做家内一个人。现在讲成做一家人的缘由是伫倒位？就是伫罗马书8章14节到17节这段甲咱讲的。这段话真宝贵，伊讲，凡那是互上帝灵引带的人，拢是上帝的儿女。安尼，迄个次序就来啊！今仔日要受洗加入教会，咱是奉主的名甲你洗礼，愿圣神亲自成做你的主，圣神就甲你引带入来到伫这个上帝的世系内底，上帝的国，上帝的家。啊，咱地面上代表上帝的家就是教会嘛。啊，所以第1场有3位，2位兄弟，1位姊妹，恁就是已经甲恁的身份转变过来啊，成做上帝家内的人，你是上帝的子儿。咱知影讲，有时咱要成做某一个国家的人吼，迄无遐简单嘞。啊，咱知影讲啊，进前川普，伊受选做总统，伊头一个足重要的政策就是讲，
要甲这非法的移民吼，迄毋是干那讲甲你小小啊，甲你处理尔，伊是真正要甲你用军队的方式甲你规个带走了。因为感觉即个非法的移民吼，真侪美国人吼，甲美国的遐经济，也是讲遐权力拢共摕了。但是因为美国伊较强大嘛，所以真侪人对墨西哥安尼撩迄个溪，要过来要偷渡就对啦吼。真侪是中国人。现在因要真侪美国人，无若走去非洲，偷走去非洲，你买无？偷走去迄个GDP 足低的国家，你买无？是因为即个国家有因所较无的所在嘛。所以迄个身份是遐尼重要，无遐尼简单。所以即马听讲拢要互遣送转去啊！哇，足侪迄个非法的移民足紧张吼，足紧张。当今仔日要真做上帝国的儿女，毋免偷渡吼，嘛毋免吼看请什么有力的人士替你来灌输吼，是用什么办法？你承认你的罪，你接受主耶稣基督，然后讲圣神甲你看印，洗礼就是一个圣神的看印，叫盖个章，然后你就是正式上帝国的百姓。这经节解释了真详细，伊讲上帝所赐的灵，毋是要来甲恁罗列就对啦。比如迄个白话字的圣经吼，是讲毋是要互恁倒转去做罗列啦。什么叫做罗列？咱原来哪有什么罗列？我都毋是啊，我都伫台湾生活好，那是罗列。伊咧讲的罗列是罪的罗列，互迄个歹所束缚，袂当偷放，袂当自由。所以圣神来，毋是干那互你即个身份叫做上帝百姓哦，是要甲你斩断迄个罗列迄条链就对啦，迄条铁链。讲圣神毋是要互你搁做罗列，也是讲伫咧行兄的中间，咱知影受关受掠，也是受控制，迄是真艰苦的代志。伊讲是要互咱有上帝儿女的名分，圣神要互今仔日受洗的兄弟，你已经恢复你即个上帝囝儿的身份。伊搁一边讲讲照着圣神，意思是外表看起来也无啥差啦，但是圣神的同在，讲咱要开始对上帝呼叫，讲阿爸爸啊！这阿爸爸这个名吼，安尼足亲切。咱人叫阿爸爸，迄毋是乌白叫的，因为咱台湾人吼，有时这个阿爸这两字吼，你都爱细字叫咧，无大家拢会甲你误会，也是讲会甲你讲安尼乌白叫，毋是随便叫的就对啦。这个身份，这个囝儿的身份是足宝贵、足重要的。圣经讲，当圣神临到你，圣神甲你膏抹、甲你看面，你就是甲上帝成做囝儿的身份。毋是奴隶啊，毋是外边的人。咱有时感觉讲做囝也有啥物特别的？迄若拄着讲要继承迄个财产，你就知影讲做囝偌重要，对毋对？伊就是用即个咧，互咱用世间的事，互咱知影讲，你要做上帝的囝，迄是何等的宝贵，何等的祝福咧。无像咱遐好野人吼，带3、4个迄种的，迄囝儿逐个相争要登记，讲我是伊的囝。四过要认老爸，迄伊就想要得到利益啊，敢毋是？但是基督徒要认罪天顶的爸，是因为有圣神甲你作证，你愿意承认是讲主啊，我要迎接耶稣基督做我的救主。伊搁一边甲咱提醒讲，上帝灵甲咱的灵做伙证实咱是上帝的儿女。即句话嘛，佫真有意思，又是属于灵的部分啦。咱肉体这个部分，迄毋是这个层次啦，是上帝灵甲你的心灵有结合。上帝讲你是我的囝，上帝要认你，你都无爱啊，安尼就无效啊。所以你的灵，你是家己讲是啦，主啊，你是我的爸。迄就亲像早前咱圣经路加福音咧记载吼，迄放荡主的故事，对毋对？迄个老爸吼，安尼。足温顺、足疼惜即个两个囝，迄细汉囝就搞怪啊！哎呀，做你的囝也无啥路用啊！有钱有势也无啥物通互我开安尼所以宁可叫老爸要分财产互伊，去外口
挥泪去车花，结果发现讲哇，伫老爸家实在偌好个已经一文不名已经所有的倾家荡产伊才想讲我转来做我老爸的路财嘛，甘愿。你看差较济啦。大省是对囝的身份无任何的留恋、留恋就爱要出去。当伊无的时阵，当伊受苦的时阵，当伊在甲猪相抢，遐食物的时阵，伊才知讲老爸家实在有价值。毋过我转去毋敢，我宁可做奴才。伫老爸家做奴才嘛，较赢伫外口咧流浪安尼。你看，迄个差距遐尔大。咱基督徒的福分就是讲，当我的心拍开接受主，就是我内面的灵甲上帝的灵有对应。伊讲你就要证明你是上帝的囝。那用咱的话来讲咱现在这兄弟200几位。你我大家离肉体的血缘是无关系当然有共工作迄拢有加减，当然DNA 啦验落去基因啦验去加减拢有牵连啦我有一个较早的会友是出名的血液专家叫做林玛丽教授伊专门咧研究咱人的血研究讲你的血缘你的线索伫倒位讲咱是对越南对芬兰迄边啥回来。讲咱台湾人嘛有人迄个非洲的基因呢，嘛有印度的基因，讲这对倒来安尼迄历史咧演变起来足趣味啦，足趣味啦。这血液方面会当研究无毋对，但是基督徒所领受的是这个什么呢？应该是讲这属灵的血缘啦。你我大家迄血缘毋是肉体的血缘，是迄个属灵的血缘。你我就是像做一家人，是因为圣神甲咱牵做伙，互咱进入到上帝家，成做一家人。这是何等的宝贵第4项，因为咱已经领受这个囝儿的身份啦已经领受这个囝儿的身份，所以呢，咱就是甲主相甲分担基督的苦难，嘛甲伊分享伊的荣耀。意思是安尼。耶稣这个代笔设下这个基所带来的新的属灵的国的官兵、医治甲拯救，因为圣神的结连，就你我大家拢有份所以今仔日咱要欢迎，咱咧听候主降生，一面咱是先欢喜来接纳第一场有3位，第二场较济，这兄弟要进入到主的。家内的人，咱大家彼此称呼兄弟姊妹，伫主的厅内面，成做一家人。这是何等的奇妙啦！你若静静落去想，迄个是安尼奥妙，阁真宝贵的。所以第一场有3位兄弟要受洗，我要用这首诗歌，咱拢成做一家人，因为咱耶稣，咱成做神的上帝的囝儿。来加做咱一个回应这个诗词我来做读一遍。527首讲，咱拢成做一家人，因为耶稣做上帝的囝儿。咱拢成做一家人，因为耶稣，咱成做一个上帝的百姓。伊讲，因为耶稣成做圣，因为耶稣入光明，因为耶稣咱有过活的人生，欢喜享受主活命，欢喜结连伫主听，因为耶稣丰盛产业。住宿定，用这个歌词，诚做咱新的家内的人，恁进入到咱这个家，事实也同款，要招呼咱在座兄弟姊妹，有的是安尼几10档的会友，有的是对细汉就是会友，就是基督徒。请你会记得，咱因为耶稣这个拯救，这个活命，圣神来印证，咱是上帝的囝。上帝的神甲咱的神做伙来证明，咱伫主内是上帝的后嗣，咱能继承。伊讲是咱能继承拄则迄个经节真宝贵啦，有3句拢咧讲继承。第16节讲，圣神本身甲咱的神做伙各作证，讲咱是上帝的囝。既然咱是上帝的囝，就是继承人，是上帝继承人，是甲耶稣基督。变做继承人，
三边的继承人。兄弟姊妹，你是有这个福分的，是咧继承这个属灵拯救的遗产的。小等咱要领受圣餐，就是要甲你是继承人这个身份甲掠掉掉。感谢主，互咱这个福分伫这开讲节，做伙享受这个上大美好、诉说上救恩的宴席。我要请司琴甲咱起音，咱来唱第一节就好吼。第一节来唱这条咱拢真做一个人。所以来吟第一节就好。拢真做一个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做上帝囝儿，咱拢真做一个人，因为耶稣，因为耶稣真做上帝的子民，因为耶稣真做神，因为耶稣入光明。咱有过活的人生，已经留住我命，已经连地主听，因为耶稣咱得来做事定，欢喜享受，欢喜享受主我命，已经连地主听。因为耶稣奉献参加主事定，哈利路亚！感谢主，通过这条诗歌，互咱印证圣经所记载，咱因为主耶稣，咱做领受这个宝贵的产业。咱大家来祈祷，然后咱要先来做洗礼，过来是圣餐，咱做享受这个上帝祝福。咱来祈祷，主我的上帝，感谢你。互阮这个福分真侪主内一家的人，这是上帝奇妙的听，互阮领受这款的恩典、保守甲祝福。主啊，要真做上帝儿女是非常宝贵的，因为这个宝贵在伫耶稣基督的牺牲，在伫耶稣基督的拯救，在伫阮儿子主降生所带来改变。儿女的身份，毋是只干一个挂名的身份，是享受属灵的资产。阮大家拢要做继承人，甲耶稣基督共领受这个祝福，这款的宝贵。主啊，愿阮确认这款的身份，一生行伫恩典的道路。感谢你，愿你赐福阮今仔日的礼食，归荣光伫你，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感谢主咱伫周报内底有记载这个名单就是咱第一场礼拜咱原来是2位，即嘛是3位才对。我来念这个名单，然后咱要来唱一条洗礼的诗歌，然后咧唱的中间，咱请长老甲因引出，徛到头前要做这个誓约严炳坤兄弟曾义正兄弟，罗家宇姊妹咱来吟这条上主的水泉有水满满，咧吟的中间咱慢慢来头前准备来做誓约。上主的祈求，这水满满，会受属奉献的我命，用家己中3个，祈求上所听，为袂受损，甲你甲我无欠一件。第2章，上主的水泉洗清罪过。遍地生活命，溪边大草地也袂开花，祈求的人要去高扬。上主的水泉使咱珍贵，有清净奇妙的平安，伫世中间也受平安，为我逐项备办。真感谢主咱3位的兄弟姊妹，因进前有参加小组，也是参加幸福小组，因伫上帝祝福的下面，
兄弟姊妹鼓励面，因徛到伫主面前，要欢喜承认主的救恩。啊，这时阵咱要举行洗礼式，牧师先来做一个宣告。咱这个帮赞是瓦克耶和华的名，伊是创造天地的。所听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所吩咐的话。伊对世人中告我了后，也未上天的大声有讲，天顶地下权已经拢总予我，所以恁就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既然我所命令恁的，就假是因守，搁我日日甲恁肢体到世间的路尾。亲像迄时彼得叫人反悔信耶稣，搁受洗礼，当我也对恁讲，恁就深信，恁若真心反悔，告白恁的信仰，搁伫伊的名来受洗礼，这个圣礼典就要正做恁的罪得到清气的记号甲印证，搁表明对圣神得到顶头生来结连伫主基督。所以这阵三位要洗礼，我要来用主的话来问恁，恁来应答有，安尼就会使有三个，伫这银幕嘛有，咱进前咧这个问答班的时有甲恁讲，恁点头搁应声讲有，安尼来应答我，有三个问题第一，恁有相信上帝做恁的天父，耶稣基督做恁的救主，圣神做恁的保惠师无？感谢主。恁有诚实反悔恁的罪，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无？感谢主。恁着倚靠上帝恩典，尽力服侍伊，一世人行伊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恁有决意要安尼行无？感谢主。这时我要请长老甲谢牧师来帮忙徛的就好你用徛的就好，免费啦，来行头前呀，头前来好，我来徛的好，徛直，徛直。甘炳坤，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你会当跪无？会当无？会当跪无？来，起来。来 ，OK。从以前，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来，起来。来，嘉瑜，来，会使无？来，慢慢来，要甲你换一个，好来。罗嘉瑜，我用水甲你行洗礼，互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阿免。来，请站起来。感谢主，愿平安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圣，搁愿恁的神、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搁再来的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这是我来做宣告咱恁已经告白恁的信仰来受洗，我靠教会头也是大人君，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以及富强小会官兵接来恁。做陪参会员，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的约的恩典，同心来祈祷。主我的上帝，感谢你遐尼大的恩典，用这个圣礼典来接纳你的囝儿入你的教会。愿你来赐福因，求你用圣神降落伫的顶面来坚固因，也用恩典来赏赐因，互因结连伫主基督，得到主的充满，永远踮伫你的内面。拄着试探的时，求你来保护因。互因有信仰好的精进，愿你的气力来扶持因的软弱，保守因安稳伫主你的听，搁互因一世人来服侍主。主我的上帝，求你互阮逐人对今日参加这个礼典，会当搁较明白洗礼意义，就是阮奉主的名洗礼，圣神也要伫中间做工，圣神的印刷甲印证，三位兄弟姊妹。因要成做上帝你的囝儿，甲阮同做继承人，继承这个救恩、福气甲恩典。求上帝亲自印出因后来人生的脚步，画出耶稣基督的款式，
见证上帝你的救恩，宣扬上帝你的福音，也伫主的厅内面过着丰盛的生命。感谢你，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咱用拍婆甲因鼓励好无？咱请向后转，向后转哈。这个时阵呢，我先做一个简单的介绍，介绍了，咱要请长老来甲牧师来甲因握手接纳，过来就是咱有无共款的小组要送一个小礼物，然后咱长老徛伫原位吼，咱要甲因翕一张相，安尼一个短短的礼式吼。但先我来介绍来，颜炳坤兄下手一个，炳坤兄吼。真感谢主吼，咱的炳坤兄是咱借力幸福的小组吼，借力幸福小组伊嘛参加鼓励小组，伫开始慕道的时阵，事实是有几档的时间，常常会来参加聚会、参加礼拜。伊本身吼是做各种事业出身的啦吼，现在差不多是退休的阶段，甲事业交互囝儿吼，所以伊讲专心要来追求信仰。有咱遮个好的朋友吼，遮个亲人来甲伊引带、甲伊带领吼，是咱安尼到底的台南人就对啦吼，咱甲伊恭喜。第二位是庄义正弟兄，拍拍讲，遐侪话声，原来吼，咱庄义正弟兄就是咱苏玲姐的先生，伫倒后苏玲第二只，最近因兜喜事连连啦吼。我听讲吼，因的这个家庭吼，义正兄就是最后一个拼图，全家拢信主哈。我问讲，你伫这阵安尼接受洗礼，伊讲就时间到啊，时间到。上帝好的时间，毋是咱的时间，就是伊进前拢参加小组，足骨力吼，足认真，咱真甲伊鼓励吼。过来一位是咱的罗佳瑜吼，姊妹。伊是咱的阿姑吼，戴英贤姐吼，甲引带吼，伊有参加咱遇到幸福，就是咱4道小组吼，参加即个得到即个信仰吼，所以这边加入洗礼，实在是足甲伊恭喜啦吼，所以伊甲咱的即个英贤姐即个家庭吼，搁参美娟老师，因拢足熟悉吼，足欢喜加入咱的教会，真侪一家人吼。这个顺利，阮请长老甲牧师来握手，然后徛伫遮做翕相，好无？咱来吼。咱翕相的时阵吼，也像是咱有各小组要送礼物，会当等下摕来吼。来，加油，上帝祝福你。等下若要翕相的是裤子绑起来，好无？等下翕相的是裤子绑起来。好来，咱先请同工来翕一张相来做纪念，不要紧，徛伫遮就使，安尼就使。来，一样，来，会使。都有写字，写字哦，来，好，来，请翕相来做纪念。我爱笑一个啦，好来，咱长老是边咱请有各小组要送花甲礼物的来，好来，较开的较好睇，好来这边吼，安尼小可安尼来，好来好，哇，你看这七娘团遐大团啊，真欢喜哈！亲像因的第2个生日哦，吼，因属灵的生日，真感谢主。小等的小组也是恁的家族，也有要翕相咱礼拜煞吼，礼拜煞做伙来翕吼。咱等下翕团体相才来翕吼，好。多谢咱会上陆续回座哦，哈，恭喜，请回座。今日姊妹真欢喜，咱随煞接，咱迎至死的家内的人吼，咱也要来领受圣餐，做咱得救的记号。咱来吟修圣诗吼，伫圣餐的诗就是咱的即个
355首愿打自集甲主济道，1节甲2节，咱坐咧吟，咱请小会员准备，咱有坐较外位的吼，会当进较头前，安尼咧领圣餐会较紧吼。咱请来吟这首愿打甲自集甲主济道。感谢主，伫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凡那属于教会陪餐者，三甲来守主的圣餐。亲爱兄弟姊妹，请恁注意来听耶稣对凡那归依的人所讲恩典的话。主讲：我伫门外拍门，听见我的声来开的人，我要入去就近伊，来甲伊食，伊也甲我食。请咱注意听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保罗所甲咱印证的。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就是主耶稣互人袂迄暝有提饼，作谢来背伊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也尼旁杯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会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因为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所以咱学习主的款式模样。当主耶稣互人为暝有提饼祝谢，所以咱照伊的话，咱三甲来感谢主。主我的上帝，现在阮照你的命令来摆设这个筵席，为着要纪念你永远的祭祀。阮谦卑求你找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这摆伫你面前所守护的饼甲葡萄汁，互阮接受这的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对伫你恩典的帮赞，会通真侪阮属灵的朋友，也会成长伫你的恩典中，通荣耀你的圣名。感恩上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兄弟姊妹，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咱今早起要用2合1的圣餐，所以咱饼甲杯同时领受，然后分开，咱分别做伙来享受。咱请小会员准备来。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牌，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咱今日受洗的兄弟哈，会当共款领受。咱头一遍领这个2合1圣餐的哈，恁注意头前顶面有一张透明的布膜啊，
你甲扭开，饼摕伫你的手头，咱先用感谢的心来准备。咱第二站是即个圣餐的葡萄汁，咱第二遍掀开，较袂抓落去安尼。咱甲主祈祷讲主啊，这是你牺牲救恩的记号。阮领子主耶稣的降生，就是你领子这个宝贵的救恩，互阮有这个福分，真做你的囝儿。阮要珍惜这个福分，因为阮真做你的囝儿，真做继承人，享受永恒的生命。阮是上帝家来的一个家人，感谢我的主。你若常时甲主祈祷，你心内有甚物看虑，也有甚物烦恼，也有肉体上的欠安，咱甲主祈祷讲主啊，你为着阮受鞭拍，阮要得到医治；你为着阮牺牲流血，阮要得到平安。咱甲主祈祷，愿主照伊的应允，照伊的大疼痛，享受平安、健康、喜乐伫咱中间。这是一个甲主亲近的时刻，咱用领圣餐来印证咱是上帝的囝、上帝百姓、上帝所祝福的。若有无摕到哈，咱坐骹无共位的所在，若无摕到，你举一个手，互咱的长老较方便看到你哈，约一个哈，约一个讲还未摕到安尼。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咱大先甲薄膜啊，透明的薄膜拉开，甲饼放伫手头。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再来问一解，有兄弟有人无摕到无？好，咱甲饼摕咱的手头吼。各位兄弟姊妹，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就行安尼来纪念伊，咱做来领受这个饼。然后请兄弟甲你的迄个铝箔扭开，吼，扭开。咱准备要来领受，食了后也安尼捧杯。主耶稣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血色里面。既然啉的时，就行安尼来纪念我。咱大家做伙来领受。感谢主。恁逐摆食这个饼、啉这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平安，甲恁三个伫地，同心来祈祷。主啊，阮专心感谢无所不能的上帝，因为对你极大的疼，互阮领受你的圣餐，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搁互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知影阮真正是圣经奥妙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的国的后裔。主，阮感谢你。感谢你，第一场礼拜有3位兄弟做伙受洗，归入主你的圣国。我搁一遍确认，阮是上帝囝儿的身份，是圣神甲阮确认印证的。也阮要一生行出耶稣基督的款式。阮软正软弱的时，求圣神开力帮助阮，互阮有开力甲为主做见证。也互阮每一个基督徒知影这个宝贵的身份，阮无甲伊放袂记去，也无甲伊看轻，互阮真正。知影，阮是上帝所疼的囝儿，愿主你的恩甲阮大家三合伫地，感恩祈祷，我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好，各位兄弟姊妹，我做一个小小的报告，请执事准备要来收奉献。咱每一遍伫圣餐的时阵吼，
咱有特别伫周部业一个纸的奉献地啊，安尼是要互你分开讲，咱平常时主日拢有咧奉献，放伫个大的地啊，对无吼？啊，纸地的意思是讲，我要为着迄个圣餐来感恩。啊，这个感恩的意思是，这个放伫纸地啊内底的奉献，咱是要放伫宣教的捐款，啊，专门来关心弱势，关心这个弱势教会，也是外面有救灾。啊，这方面对外奉献的意思，咱无放伫咱教会家己，这是咱照咱长老教会的精神，就是讲圣餐献金，是咱加一个献金，献金是要帮助困难的人，帮助弱小的教会吼。啊，你若有这个感动，会当甲分开；啊，若无，咱直接落伫咱的这个部的奉献地就会使。啊，咱时间到，咱书会啊，甲咱遮的书献，啊，咱请同工来整理这个圣餐道谢。咱就开始啊，哈！啊，咱准备来交互。这请坐。这是咱掀开酒杯的上尾啊，咱做伙来背今仔日的金句。世事无信，会互上帝欢喜，因为亲近上帝，的确着信伊有，也是报赏迄个求伊的人。咱做伙过来读一遍。世事无信，就袂会互上帝欢喜，因为亲近上帝的确就是有，也是报赏迄个求伊的人。希伯来书11章第6节，请咱掀开酒杯的第2页，会注意圣经的分担，主理是夏牧师，司礼是陈满足长老。第3页，顶周、本周逐项聚会，牧区小组出席聚会消息，请咱家己来看。第4页，本会消息第1大点，本会今日12月15举行欢庆主日圣餐甲圣礼式。洗礼式今仔日举行圣礼式，欢迎咱新的家人接受成人洗礼、信仰告别、献信礼以及小仪洗礼。请咱继续为受洗的人来代祷，求主坚固因的信仰，成做咱基督的门徒。
第3点，圣餐奉献。今仔日除了主日的奉献以外，尚是有圣餐奉献。今仔日拄好是总会退休牧师、传道师奉献主日。即个奉献呢，会欠入去宣教的专校，则搁半款作为退休牧团主日的奉献。欢迎会友以家己的领袖的恩典斟酌来做奉献。第4小点，请小会员伫今仔日礼拜后下晡1点半参加定期小会。第2大点，总会设即个主日12月15号推动关怀退休牧者的爱慕活动，邀请兄弟关心代祷以及奉献，关怀伫在职以及退休的牧者。第3大点，本主日12月15是抬杠节第3主日，请以灵修祈祷迎旨主降生。抬杠节是传统教会节期，就是伫圣诞节进前的4个主日开始，每主日加点一支蜡烛，所以咱今仔日已经点第3支蜡烛了。圣诞抬杠回环当中4支紫色的蜡烛代表希望、信心、喜乐、忍耐，也是4个主日的主题精神。中白色的蜡烛代表救主耶稣基督，照着安尼提醒咱会友有备心，以灵修、祈祷、悔罪来迎旨主耶稣的降生，请咱为教会即个主耶稣降生的即个活动，会当甲福音传互更较侪的亲友来代祷。第4大点，本会定伫12月21号后礼拜六，本礼拜六下晡1点到6点，伫本会敬拜中心1楼的周边来举办圣坛诸圣二手的市集，以及各牧区来活动来摆摊为主，并且邀请社区来参与，最后所得的费用要用伫社区诸圣的工作，鼓励兄弟会当踊跃邀请亲友来参加。第5大点，本会各单位的圣诞节庆的时间。第1小点，约书亚牧区的福音暗会定伫12月20号，拜5下晡的6点，伫教育中心地下1楼甲敬拜中心来举行。主日2定伫12月21号拜6下晡2点到4点半进行步行社区报佳音，行到自强里的活动中心，甲扩子叔叔社区音乐间做伙共同来举办。第6大点，本会定伫下主日12月22号举行救主圣诞赞美礼拜，对早仔9点开始2场合并来举行，由圣歌队、主日2以及管弦乐团联合献唱圣诞清唱曲，请兄弟邀请亲友来参加出席。第7大点，代祷团的消息。第51期的中保代祷的事项开始报名，邀请有感动的兄弟报名的服侍，也嘛伫1楼的公报栏登记你会当服侍的时间。2024年年中的祈祷会，代祷团定伫12月27号拜5下暗7点50分到10点10分，举办进入丰盛领受祝福年终的祈祷会，邀请兄弟有备心来参加。第8大点，咱教会财务部的事工报告。第1小点，感恩节的奉献。本会定伫11月24号举行2024年感恩节奉献主日。兄弟的奉献伫即4个主日累积的金额是总共169笔，968230块。若是有兄弟还未参与，抑阁想要奉献的，请来索取即个奉献地。即个奉献的科目会延续到年底关校的时阵截止。
第二小点，会期的年度将要结束，为着要方便会期作业甲年底结束，这无定伫12月29号主日礼拜结束了后来关校。提醒兄弟伫今年还阁未完成规定奉献、感恩奉献等等的奉献，请尽量伫下主日12月22号来完成。第9大点，本会黄永安兄弟的父亲黄喜元老先生伫12月7号安息白逝，享寿88岁，已经伫12月11号拜三伫高雄市立殡仪馆举行告别式，请为家属来代祷，求主安慰甲力量。第12大点吼，即个下主日因为两场主日礼拜合并来举行的关系，爱心午餐下主日暂停一摆。温度培育的时间甲研习会的消息，尤其是即个第一大点。咱教会50禧年祈祷的树见证集第2集的邀果，目前还阁欠足济若是兄弟有感动，你有生活当中真侪你美好的见证，请你毋通来疼惜家己的字，咱着踊跃甲伊写下来，来交互咱来出版即本见证集。手抄圣诗篇的活动。为着配合公报社举行手抄诗篇来赞美活动已经截止。为着要配合这抄写活动的人，还阁会当伫12月31号进前，早来伫教会干事会帮你做确认，然后教会会互你一个奖励。牧区团契的消息以及关怀代祷事项，这个部分，请咱家己来看。第8页奉献的精神，若是你的奉献金额有出入的，请咱伫今年底进前，爱向财务部来反映来更正。请咱做伙起立来念上营的圣诗。补充报告，歹势补充报告。手部的部分吼，咱已经消息有新详细。我是要提醒咱几项，咱伫过来即礼拜的事工吼，就是今日是大港节第3主日，后礼拜第4主日。但是咱即卖因为12月25圣诞节咱都无休假，所以咱普通是第4主日就才来庆祝圣诞节。所以呢，咱后礼拜吼，咱的圣歌队吼，今日拢团队拢出来吼，后礼拜要搁配合乐团，搁配合主日咯。用9点大家吼9点少啊万几20分，9点准时开始。咱甲一场礼拜若定，咱因为一场礼拜联合所以就无有迄个午餐就对啦吼。但是咱招咱兄弟大家做伙踊跃来参加，因为两场合起来吼，座位也较无够所以较早来吼。咱讲准时就是提早到9点以前入来，咱配合圣乐队来献赞美的诗，来。欢喜主耶稣的降生吼，咱昨昏有举办咱的圣诞的市集吼，安尼迄搭吼，逐搭拢真闹热啦吼，毋过可惜昨昏拄啊寒甲冷叽叽安尼，所以可能有兄弟是讲哇冷甲吼，无差我一个安尼啦吼，无使是本来足踊跃的吼，咱鼓励过来即礼拜6搁一遍，咱上无爱。安尼加一倍人爱较会使，咱昨昏就袂少人我看因遮东港大家足努力足无闲但是真成功啦咱希望后礼拜到拜6，咱伫卖的物件较毋是假的，就是咱叫做好的物件互相交换的意思。但是毋是交换我一个米，甲你换迄个米，咱是甲物件关出来，然后咱等于来寻宝就对啦。讲阮兜若去店里买即个物件可能足贵但是伫遮
下用的，还佫俗俗啊，因为我买了遐钱，毋是要摕来教会要路用，咱这钱要摕来帮助遐弱小的吼，咱甲社区联合啊，所以你若管好的物件，比如恁厝里都两只果汁机吼，啊，落两只拢足新的啊，无用着啊，摕出来吼，啊是迄吹风机两支吼，加出来啊，落摕出来，等于大家互相交换啊来买就对啦吼。啊，这点请大家重点是爱出来吼。啊，咱后礼拜是要用现金交易哦，比如这大20块，不200块，你就摕200块来。啊，咱做收了，迄钱啊要来甲咱的社区、咱的这自强里来合作，啊来帮忙送乡哈，较艰苦的人安尼吼。啊，这欢迎咱大家拜六爱来一摆，啊礼拜就搁来一届吼。搁来，啊，这是咱的好物分享啊，这张图卡，咱会寄予各小组、各团契。搁来是咱后礼拜的圣诞佳音吼，爱的奇迹，这是拜五，这是咱约书亚牧区因举办的吼。啊，请牧区的兄弟大家准时来吼，伫拜五暗的吼。啊，其他的单位是咱拢堂外聚会啦吼。搁来是咱拜六嘛，同时有一个活动是儿童的报佳音，啊，咱请主日落的囡仔啊家长啊带囡仔来，啊，咱要去到咱的自强里的这个啊，咱的活动中心底下来庆祝，啊，嘛有迄扣子叔叔啦吼，啊，要来做伙欢喜哦，做伙庆祝。啊，搁来是咱拄则已经报告的，咱伫拜啊12月27拜五所举行的这个啊年度的年终的祈祷会，咱真期待讲。啊，咱平常时暗时较无出来兄弟，伫即个年终的祈祷会，一定爱安排时间出来。你若较年纪较大，你都无方便，你人请你的囝儿甲你载来。啊，咱迄天做伙为着一年来的恩典献上感谢吼，献上感恩。啊，这点请大家一定要记起来。12月27拜五暗吼，拜五暗安尼。好啊，搁一个补充就是讲，咱拄则吼，毋是有圣餐献金嘛吼。啊，现在现金这个钱，咱拢放伫即个宣教专账。啊，咱即个原因是就是讲，啊，咱长老教会吼，哇，因为体制较大，啊，所以足侪奉献主日。咱若逐摆拢安排奉献主日，逐摆拢请外口的人来甲咱报告吼。安尼感觉讲，哇，大家拢真接气吼。啊，咱就有时是讲，袂要紧，你毋免来报告，啊，阮甲你奉献，吼啊，互咱的次数较减少。啊，咱奉献嘛是爱有钱啊，所以咱就是用咱的圣餐现金，也是咱平常时特别为着宣教做奉献的。咱这钱照小会看迄个数量，啊来甲拨款，啊来做奉献啊。所以这点呢，请大家啊有份参与啦。佮特别是这礼拜嘛是叫做退休牧者的纪念主日宣教的奉献主日吼。啊，咱教会若有真侪位的牧师，退休牧师伫咱的教会，啊，诚侪咱。属灵的长辈啊，甲咱引带啊，所以咱看到咱的退休牧师，表示讲咱奉献啊，这钱项会当帮助这退休牧者的安养。有的牧师伊退休了后，伊可能理财真好，家庭袂歹，啊有囝儿孙来甲伊照顾。但是嘛，有拄着讲迄牧师吼，我退休了也无通带，啊生活嘛歹过，啊即马佫长岁寿，有真侪艰难的事。啊，咱即个退休传教士的奉献，就是这个钱项，咱专门来关顾、来照顾。啊，咱即个资料有写讲吼，已经有1026人，就是讲退休的有遐侪人，啊，有总会咧甲关心啦吼。啊，所以你若除了即个圣餐现金以外，你若感觉讲，我真关心即个事工，你嘛当用奉献地特别为着讲，我要退休传教士吼。咱甲咱的干事讨即个奉献地，啊来为着专门为着遮个人来做奉献吼，即事工。最后我要鼓吹的是讲，即个周报内底有报告着吼，咱即个祈祷的树，啊，搁参即个理财有道吼，啊，这真重要的活动甲事工，欢迎咱大家踊跃来参加。特别祈祷的树吼，有真侪兄弟吼，讲我有足好的见证啊，写袂出来，你免客气，甲咱的小组讲，有人会甲你采访。啊，意思讲，甲你用问的，甲你录音，啊，甲你写起来，啊，所以吼，佫剩5个月啦，哦，啊，无咱的迄个编辑小组讲，哇，也无菜通煮啊，这本册要哪出来安尼吼？啊，你若无写就足无彩。咱50周年，迄难得咱一届哦吼，啊，册印伫迄内底，诚做纪念吼。啊，真欢喜，今仔日有3位受洗，
咱有亲友团拢来伫遮，咱小等礼拜煞，你若要家族要做翕相，则伫遐来做补翕安尼，多谢。请咱做伙起立来吟上迎的圣诗。请牧师来祝祷。当心来领受对上帝来恩典甲祝福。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扶持引带，甲今仔日受洗新的兄弟三甲同在，也甲每一个兄弟姊妹三甲弟弟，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免。咱请坐来明道闭会。明早起第一堂的礼拜到这，请大家互相请安交期。OK，我拢是，谢谢。来，我们围绕受洗的家人要来照相的，我们。